好，我们来跟同学们谈一下新无产阶级啊。那新无产阶级是指谁呢？这些人可能是什么呢？有工作，但是还是落入贫穷的陷阱哦。那可能是什么呢？好，我们谈过临时派遣，对不对啊？这些非典型就业，记得吗？然后 part-timers 部分工时工作者，对不对啊？好，然后还有这些临时工、散工 casual workers。就是像台北桥下那些劳工，有一天没一天的啊哈，有工作就去做，没工作就算了啊哈。然后这是散工、临时工，还有 contract workers 短期契约工。哎，我可能是订个三个月、六个月或一年半的契约，但契约结束了，哎，我就没工作了啊哈。那这些人都可能成为新无产阶级。还有呢？还有刚刚同学说的失业的人啊，好，还有工作很不稳定的啊，好，然后还有中产阶级吗？那中产阶级，你知道很多国家的中产阶级正在消失，好，消失到哪去？从地球上消失吗？哦不，然后去到哪呢？有些是往高所得的攀升了。但是呢，更多是往中低所得去移动，而成为中下阶级。等一下后我们会有实际的资料来给同学。好，那在我们的讲义里面来提到说，美国啊，那缩减薪资跟福利，然后工作新贫族增加，然后我们来看说最低薪的劳工的实质薪资的变化，有三个国家。是怎么样减少的？实质薪资减少，好，美国、加拿大、澳洲这三个国家，好，那所以你就可以知道啊，那这在这三个国家，他们的薪资是减少的，而且造成这些人啊，劳工是更为贫穷啊，而且我们提过，这三个国家他们的劳资关系是个人化劳资关系，所以呢，裁员谁决定？雇主决定啊，记得我们讲过那个故事，当一早走进办公室打开 email， 然后你发现哇我被裁员了啊，好，然后这是美国。而日本呢，我们看到临时派遣增加，而且日本呢他们有临时派遣的专法啊，好，然后他很强调社会稳定跟彼此的负责啊，那尤其很强调家庭啊，那来负的责任，个人的负的责任。好，那北欧呢，它可以补助企业来创造就业，那是经济跟福利双赢，福利还是非常好，那经济成长也很好，这是很不容易的啊。好，那在欧陆国家呢，我们看到是缩短工时，但是最近很多新上台的领导者。他说：“如果我上台的话，我是要怎么样？延长工时啊，好。那在当时是缩短工时，然后削减社会福利，削减社会福利是一直是这样子的，减少公共支出啊，好。然后还有限制领取失业救济金的资格。那在德国跟法国，雇用劳工。”一年半之后呢，如果劳工没有重大的缺失，雇主是必须让他转为正式的员工，如果要终止合约，必须要给他们一笔奖金啊。好，所以你可以知道在欧陆是不随便雇佣劳工的啊。好，那来失业的问题，这边我们看到有一个低技术劳工失业率的变化，低技术劳工的失业率，我们应该照正常的想法啊，低技术劳工的失业率应该是一直在增加的，因为他们找不到工作啊。好，因为现在很多工作都成为技术性的。那但是呢，有一个国家很特别，美国这边你看到低技术劳工的失业率是下降的，这表示是什么？这个社会雇用了更多的低技术的劳工，失业率下降嘛，啊，好，所以雇用更多低技术的劳工，所以呢，表示这些很多低技术的劳工，而且是很低薪的工作。记得我们讲过 ，jump job， 对不对？
垃圾工作，就是很低薪的低技术的劳工。那好，让我们来看看各国失业率啊的状况。那从2010到2013的三月啊，然后我们看到欧元区有最高的失业率，这是因为欧债危机之后呢，你看到失业率是一直上升啊，然后呢 ，OECD 啊，平均8，然后到2013啊，这 OECD 的国家平均是8%。然后美国呢，你看到美国从它的将近10%的失业率，2008全球金融危机之后，然后一直到现在啊，到2013是7.6%，这是怎么降下来的呢？这是创造很多低薪的工作。非典型就业的工作，而让这些人呢有工作，但吃不饱饿不死，但是呢，他们不是失业的人口，他们有工作，就不算在失业率里面啊。好，然后日本呢4%，台湾4.18%，当时啊比香港、韩国都高，好，还有。我们知道像南欧啊，那希腊、西班牙、葡萄牙啊，那有的超过20%啊。好，那这是最新的啊，那今年十月的失业率，台湾3.95%，然后20到24岁是12.88%，是这个年龄层里面是失业率最高的啊。好，然后美国降到4.9%，但是我们提过。美国像联准会主席认为4.99%，这是已经达到充分就业的状况啊。好，那可是这个充分就业的4.9%，事实上它的背后是什么？还有几千万人对放弃找工作，没错，刚刚同学讲了，放弃找工作了，永远退出劳动市场，所以不计算在失业率里面。然后德国4.1%啊，好，那好，然后我们来看看临时派遣工作的职缺。临时派遣这边你可以看到德国，还有西班牙，还有法国，你可以看到在2008全球金融危机之后，尤其欧债危机之后，更是大幅的上升啊，临时派遣的工作。英国啊，那蓝色的，然后荷兰啊，绿色的部分，你看到稍微减少啊。好，那我们来看看是什么呢？那好，德国、西班牙跟法国欧债危机之后啊，临时派遣职缺的增加，然后荷兰、英国因为经济的衰退，所以稍微减少了一点。德国呢，这是欧盟的模范生。那德国的经济的奇迹啊的背后呢，我们看到它是什么？创造了很多临时派遣的工作，尤其是短工 （mini jobs）。那它的时薪呢，只有3到4欧元啊，那它是比利时最低时薪的1/4而已啊，那这个。短工哦，薪资是非常低的。然后德国在2016年之前呢，并没有法定最低工资的限制，所以这样子 mini job 啊，非常的流行啊。那在2008全球金融危机之后啊，德国它是欧盟中失业率最低的啊，那临时派遣工作的大量需求啊，那使得失业率下降，但是劳工是有工作。但是收入非常低，他可能啊，那时薪很低或者时数很少啊。好，那根据 OECD 的调查，德国低薪的人口在欧盟里面在 OECD 国家里面是仅次于匈牙利跟英国啊。好，然后德国约有300万人的时薪不到6欧元啊。好，那你知道德国的。生活水准是比台湾高很多的啊，但时薪只有200多块台币啊，那根据 IAQ 的统计呢，有1/5的德国的受雇者啊，时薪是不到8.5欧元，超新台币3300多块啊，那我们来看说德国经济奇迹的背后，它的低薪族的暴增啊，那
我们来看到另外打工跟临时工，我们刚刚说 temporary workers 或 daily workers 啊，哈，那这些不稳定的工作也增加非常多。那这些 mini jobs 啊，哈，那他每个礼拜，哎，每个月呢是一万多块的台币的啊，薪水非常的低，而且像这些劳健保啊，哈，那雇主是不用付的。那所以德国有800万人是以低薪或者这种 mini jobs 的形式啊，好，比20年前增加了1倍啊。好，那我们再来看看说新无产阶级啊，在我们的讲义里面到底失业的根源是什么呢？啊哈，那科技之过吗？或者贸易之过呢？但是川普怎么说？川普说都是自由贸易之过啊哈，那他要退出TPP 啊哈，然后也 NAFTA 啊哈，也要取消啊哈，那所以科技之过是不是科技跟自动化替代了非常多的工作？如果是贸易之过的话，是不是自由贸易危害了工作的机会啊？好。那我们来看看一下说那科技跟自由贸易的关系。那事实上从1970年代呢，两次石油危机已经使先进国家的薪资下降、物价上涨、企业倒闭、劳工失业增加非常的多啊。好，然后1980年代之后更因为科技的发展，科技主导就业，而且取代了非常多的工作啊。而先进国家呢采取新自由主义开放市场的发展策略，造成非常多的企业的外移，国内的薪资下降啊，哈，跟失业的增加，而发展中国家的劳工权益确实很少受到重视啊。好，然后我们举一些目前的例子啊，哈，来给同学们来看看。在2000年网络经济泡沫化之后呢，美国的科技公司呢布局到中国跟其他的亚洲的国家啊，哈，然后科技的硬体的制造商也都把他们的生产移往海外。那虽然软体的科技工作啊，哈，在先进国家有增加，但远不及这些科技制造业流失的工作啊。然后目前美国前五大科技公司，包括苹果啦、Google 的母公司微软、脸书啊，好，甲骨文等，总共呢啊哈，那它的市值比2000年的前五大的科技公司市值高了80%，但是员工人数少了22%。所以你知道科技替代了劳动力啊，哈，那或者减少劳动的雇佣啊，那先进国家的生产力的成长率也滑落到啊，哈，那每年不到1%，然后远低于二战的3%、4%，然后也不如上个世纪的2%啊，上世纪末的2%到2.5%，然后开发中国家也出现劳动力的停滞或生产力成长啊的减缓的状况。那真正的问题事实上还更复杂，就是经济已经是从制造业转为服务业啊，好，那服务业的发展比工业发展可能更为复杂，而且这种教育跟技术啊也不像过去50年的突飞的猛进啊，那许多新的发明可能导致工作机会的减少，薪资的降低啊，那少数创造者攫取大部分的利益，但是未能加惠劳工啊或者大众。好，那我们再来谈谈，那除了科技，那自由贸易呢？啊，那自由贸易危害工作机会吗？啊，那我们之前谈过，在美国的南部跟中西部啊，受到 NAFTA 的影响，还有中国进口产品的这些竞争呢，很多制造业的没落啊，譬如它的纺织啦、钢铁工业啊，好，那蓝领工人失业，繁华之地竟变为废墟之地啊，好，那还有美国的 Rust Belt， 同学们知道这些地方吗？我们上次谈过 Sun Belt， 对不对？在西南角，美国的西南啊，哈，那 Rust Belt， 那这些在北部啊，哈，像 Michigan 啊、Wisconsin、Pennsylvania 啊，哈，它的工业早已衰退了数十年了啊，哈。然后美国川普他的反自由贸易啊，诉求经济保护主义，他是赢得这些蓝领工人还有极右的支持啊。那一如英国脱欧，很多的英国脱欧有非常多的支持者，也是这些企业外移或倒闭导致产业衰退之地的这些劳工还有失业的人啊。
那另外呢，我们来看看欧洲。那在欧洲最近也掀起反自由贸易的浪潮啊，哈，然后反自由贸易、反移民这些极右势力啊，这些政党呢，在各项选举里面大有所获啊，哈。然后法国总统大选，尤其他们的极右的反移民政党民主阵线啊 （National Front） 啊，哈，那已经人民把他们呢啊。民主阵线呢送进总统大选的决赛阶段两次了，目前正在进行，也是法国总统的候选人还有他们的总统大选啊，哈，那说不定最后的两方就是他的右派跟极右派的对决啊，哈，那这是一个你看到极右势力啊，哈，然后德国2017会有一个秋季的联邦选举，是反移民、反难民的另类选择啊，哈，那另外，我们知道 TTIP 这是跨大西洋贸易跟投资伙伴的协定呢，事实上最近三年，因为从2013开始谈判的啊，哈，美加跟欧盟之间的谈判。那引发了欧洲各地很大规模的反 TTIP 的抗议啊，哈，他担心这样子的一个自由贸易啊，会冲击欧洲的劳工啦、农业、食品安全，还有环境保护的问题啊。那 TTIP 最受争议的一点是，它允许企业，尤其是这些大型的跨国企业呢，向凌驾国家法律之上的特别法庭来控告各国政府哦，啊，好，那。然后在比利时啊，那今年我们看到说，在瓦罗尼亚这个地方呢，反 CETA， 这是欧盟跟加拿大的自由贸易协定啊，哈，然后反 TTIP 啊，那我们也看到说，像在意大利啊，这些右翼的甚至极右的啊，它的五星运动啊 ，Five Star Movement， 跟北方的独立联盟啊，哈，都也都崛起，然后奥地利啊。12月正要总统大选，也可能出现极右的领导人。还有荷兰呢，明年3月啊，好，有反伊斯兰的自由党啊，好，那也是势力扩大。好，最后我们要来跟同学们来探讨，怎么样针对新无产阶级，怎么样来解决劳工的失业还有低薪的问题呢？那金融资本主义啊，好，所以各种。经济跟金融的管制是非常的重要的，尤其是衍生性金融商品怎么样稳定经济跟社会，因为稳定经济社会对于劳工的就业是非常重要的啊。那各国如果要开放市场，那要怎么开放呢？要怎么样做适度合理的开放，而且最重要要问为谁的利益而开放啊，好，那而且企业不能以获利为目的啊，没有劳工哪有企业呢啊？那要有和谐劳资关系，有助于企业跟总体的社会发展。然后政府也要注重人力资源的提升啊，尤其教育、健康跟劳工的技能都是很重要的啊。那还有政府、企业跟地方都应该协助这些失业者跟工作新贫族啊，纳入就业市场而提升他们的所得。还有非常重要，加强资讯、再训练，还有实习这种学徒的机会。那最近欧盟有推出 Youth Guarantee 啊，好，那 Youth Guarantee 就是透过学徒制的实际的实习的机会，帮助这些年轻人去顺利找到他想做的工作。譬如在咖啡店工作，在很多非营利组织或者在各种地方，只要年轻人看他想去哪儿啊，哈，让他到那个地方去做实习的机会，然后就成为正式的员工。好，那同学有兴趣的话，可以上欧盟的网站啊，哈，他们有非常多成功的个案啊，好，那好，而且呢。我们建议职训不能只是限制于在制造业的技能的训练啊，新的职训内容要包括服务业跟啊这种整个创业能力的训练都是非常的重要的。好，那我们这是第一份讲义，那我们的第二份讲义呢来讨论那新自由主义啊，那经济社会发展跟分配的问题，那。好，那让我们来跟同学们来讨论一下说，那
新自由主义的起源主张，这个之前我们讲过，给同学们简单复习一下啊。到底开放市场对社会分配产生什么样子的问题？我们要有什么样子的发展？我们能够改变什么？我想这些都是很重要的议题啊。好，然后这是我们之前讲过的新自由主义源自于柴秀夫人、雷根总统他们的政策啊。好，那他们强调说，政府解除管制，经济自由化、全球化，由供给面来干预经济，而且减少社府的支出来缓和财政的危机，也就是所谓的柴秀主义跟雷根经济学啊。好，我们都讲过的。然后这两国政府呢，好，是政治上的保守主义右派，但是在经济上主张啊这种自由市场，而且最重要的来开放市场啊。好，开放什么市场？我们讲过三种市场，对不对？资本市场、货品市场，对不对？还有劳动市场啊。好，然后我们来看看说，那这三个市场怎么开放呢？那比较1960到70年代，你看到全球这些资金的投资是为了制造业的生产，但是1980年代这种啊，好，金融资本主义的开始呢，我们看到全球投资是为了金融资本的获利啊。好，然后各国的金融市场的自由化呢，那让非常多的投资呢进入了各国的股汇市、期货还有房地产啊。好，尤其是啊，那发行这衍生性金融商品，你可以看到它导致的金融危机，我们都谈过了啊。那它造成啊，那经济的衰退，然后企业裁员啊。好，那国家也因为财政的危机啊，好，减少社会支出，那贫富差距更为扩大啊。然后而且开放市场它更加的助长跨国跟大型企业啊，那而且呢它有利于大国来强压小国。那这是我们在谈论到台湾从1980年代开始怎么样开放市场啊。好，我们谈过开放这些美国的农畜产品啦、金融保险公司啦等等的内陆运输素食业到台湾投资，还有美国律师到台湾的职业啊。好，那甚至 ECFA 也是全球开放市场的一个部分啊。好，那我们开放两岸呢互相开放农工产品、制造业产品还有服务业投资，甚至劳动市场啊。那 ECFA 对台湾是影响是全面的，而且包括台湾的产业还有政治社会的一个发展。那这是我们之前谈过英国、纽西兰、墨西哥等等的它的开放市场的经验啊。好，然后在新自由市场的架构过程里面，我们来看到说这些杂货店抵不过跨国连锁关店，然后农业生产者不敌这些跨国的农产品的输入，中小企业也倒闭，消费习惯的改变，社会凝聚力的下降，就业版图的重整，还有社会排除、失业跟贫穷的增加啊。好，所以我们要问这个滴落效果，这个涓滴效果，全球化的涓滴效果是什么呢？好，那它反而是造成贫富不均、所得分配的恶化，而且呢，社会权因为市场化的措施或者财政紧缩而受限。好，我们来看看一些给同学们实际的资料，来看看是什么。我们要来谈谈 income share of the top 1% rich 啊。好，那还有 corporate profits 跟 labor pay， 还有 where's the middle class now， 还有the new working poor and the unemployed。 好，那我们来看看说 income share of the top 1% 啊。好，那 household， 那这是1913到2006美国 top 1% 的家户的所得占全国所得的比例。好，然后在这里你看到一个高点，这是1929经济大萧条的前夕啊。好，那美国 top 1% 的家户握有超过20%的全国的所得，1% 的家户握有全国超过20%的所得。然后呢50到70呢一度低过 10% 啊。好，但是1980年代开始又快速走高啊。好，然后呢同学们看看2006，这是2008全球金融危机的前夕，你看到这个
top 1% 家户的所得呢又高达 20%。 这是危机的前夕啊，好，所以这真的不是好事啊。好，那我们再来看看 corporate profits 跟 day to day 啊，好，劳工的薪资跟企业的利润啊，好，然后是一个不对等的变化啊。那好，这是90到2005，你看到啊，它的走势图啊，好，那这个第一条最上面的是 CEO 企业执行长，他的薪水呢增加了3倍。甚至于一度在这个时候啊，好，增加到4倍啊，好，那标准普尔上升了1.4倍啊，好，但是它这样子的趋势是跟希尔的薪水是一致的啊，好，然后企业成长，它的利润的成长是这一条啊，好，然后翻了1倍，那生产线的劳工在这里，它只增加4%。他的薪资只增加 4%， 不是倍数了啊，好，然后最下面的这一条，联邦最低工资反而更是下降的，下降 9%， 是负 9% 啊，好，那再来我们来看看说中产阶级哪去了呢啊，好，那全球所得分配啊，好，那这个 Q1 Q2 Q3 Q4 Q5 是说我们把家户所得分成从低所得到高所得分成5等份，好，那 最高所得的这个 20% 的家户呢，他们拥有在全球所得将近一半，只有20%的家户，最高所得20%，但是占了一半的所得是由他们拿去了。好，然后中产阶级呢？你看到中产阶级只拿到15%左右啊。好，然后 Q1 呢？这是最低的所得啊。好，然后更是连10%都没有啊。所以呢，你看到这样子的全球的所得分配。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所得分配？我们希望所得分配可能是一个什么常态分配，对不对？可是这个完全不是，而且呢，这个是一个什么向右 skew to the right 啊，好，那向右倾斜的集中到右边的所得不均，集中在这些最富有的20%的家户啊，好。那本来大前研一提到是 M 型社会，可是这是比 M 型社会还更糟糕的，更所得更是往右集中的社会啊。好，那我们来看看 New Working Poor 啊，好，那他们的收入是怎么样呢？工作贫穷指他们还是生活在贫穷线，黑色这条线是贫穷线啊。好，那这是2009欧盟当时27个国家。的平均的工作贫穷率是 8% 啊，好，那可是你看到部分工时，还有这些临时派遣，还有工作没有满一年的，都在他的贫穷率都高于 8% 啊，好，然后都是 full time 或者是 permanent 永久工作的，或者工作超过一年者的2倍以上啊，好。另外，我们来谈到社会权，因为市场化。或者国家财政的紧缩而受到限制。好，什么权？教育权，学费飙涨啊。好，医疗权，你看到医院更是盈利趋向啊。好，居住权，你看到外资跟资本啊，好，是进来炒作房地产，房价上升啊。好，然后工作权，劳工任意被解雇，压低薪资啊。好，然后而且被剥夺劳健保跟退休的福利啊。好，还有人民的生活品质权，生活水准倒退，然后个人家庭也陷入贫穷啊。好，所以呢，我就提出一个各国开放市场的一个回力镖效应啊。好，那同学们知道回力镖是什么呢？在澳洲你们丢过吗？那个回力镖是这样子弯弯的东西，然后呢，你丢出去会怎么样？它旋转，然后呢，它会回到
你的位置啊。好，然后我们再看看这个回力镖效应是什么呢？当国家开放市场啊，好，然后做很多经济社会改革，但是呢，反而造成失业、贫穷增加、工作性贫足，还有社会分配的不公啊，哈，然后侵蚀社会权，还有增加社会成本，而且威胁到政治的正当性。我们看到非常多的啊政权是因为大幅的开放市场，或者因为金融危机而造成的下台啊，哈，然后这是一个回力镖效应，所以。我们提出说，我们要什么样子的发展呢？啊，好，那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啊，那沈恩他提出说，那发展是自由啊，好，那发展必须超越只是这种经济面的这种财富的累积啦、GDP 啦增加，还有技术进步等等的。那事实上，我们发展必须更加关注这种生活品质、自由民主，还有社会机会的增加。还有像就业的自由，所以他提出说，发展等于经济的发展加社会机会的扩张加上民主的自由啊。好，那我们要的是什么样的发展呢？这是一个公平有序的发展啊。好，但是开放市场它可能只是解决了成长，但是并没有解决分配的问题啊。那造成各国整个贫富差距的恶化啊。那少数只有像德国、巴西是个例外啊。好，那巴西只是指鲁拉任期的那八年啊。好，等一下我们会谈到。那公平有序的社会发展，这是一个全面性的、全民受惠，而不是只是少数人的机会跟自由啊。好，那我们谈到说，美国啊20%的家户所得啊，好，那是握在 top 1% 的手里。然后全球50%的财富控制在top 20% 的手里啊。好，然后这是遏制资本主义，我们并不希望这样子的资本主义啊。好，那我们最后要问，那我们可以改变什么呢？我们要怎么做啊来改变这样子的状况呢？好，所以我提出这是一个多重行动者，大家必须一起来做的事情啊。好，那首先呢，必须我们要采取非新自由主义的一个经济的管制啊，好，而且这些机构像 IMF 等等的，都必须提出啊，好，这些非自由主义式的经济的管制的策略啊，好，那必须来规范什么？规范这整个全球经济啊，好，那全球经济包括整个世界贸易的问题，包括全球的资本市场啊，好，那包括这些跨国企业所做的事情啊。那第二个，整个民主国家必须要采取相关的策略啊，好，来做这些管制。然后还有企业呢，也必须来做他们的企业的社会的责任啊，好，还有非营利组织、各种社会群体，大家都有责任啊，好。那所以呢，我们来看看 how to make a change 啊，好，在全球层次，尤其啊，那这些我们怎么样来监管全球的经济？这种自由贸易、全球的资本市场、跨国企业啊，好，那像 IMF 啊，好，不能只是来强调啊，这他做的改革只是来说发展中国家啊，好，可以有比较多的投票权而已啊，好，那 IMF 跟 World Bank 的贷款不能有附带条件。不能来要求这些国家要开放市场啊，好，那 IMF 要来严格监管这种全球金融，否则还是会成为 international monetary failure 啊，好。然后还有 WTO 的谈判，不应该只是聚焦讨论自由贸易跟开放市场，应该还有更多相关的问题是可以讨论的啊，好。然后在国内的层次呢，我们谈到政府。必须有他的责任啊，好，要有适度的开放这些资本市场、劳动市场啊，好，然后还有他必须来采取社会政策，怎么样？这些社会政策我们刚刚提过的啊，好，那怎么样来平衡经济跟社会？然后呢，注重人民的社会权，缩小贫富差距，维持生活品质，我想这是非常重要的啊，好，然后巴西。在他执政的那八年，2002到2010啊，好，你看到的是贫富差距的缩小啊，好，在卢拉政府啊任内，那他是开放市场，但是呢非常重要的社会政策，尤其他提出的 Bolsa Familia 啊，好，他的家庭政策怎么样跟教育跟健康政策是结合在一起的，让这些小孩都能够去
受小学教育，然后得到很好的健康照顾啊，哈，然后家庭得到家庭津贴，嗯，所以当时呢，卢拉成功让2000万的下层阶级晋升为中产阶级，50%的贫穷人口脱贫，这是很不容易的事情啊，好，所以国家是可以做点什么啊，好。然后在企业部分呢，那企业不必然只是为了外销，为了国外市场而生产啊，好，要为本土市场而生产，而且呢，不能只是以获利为它唯一的目的啊，好。然后企业的社会责任是很重要的，这不一定关乎道德，这是关乎我们的社会未来要变成什么样子的啊。还有劳资政三方都要共同的合作啊，好。然后，如果企业不愿意维护在地的需求，或者我们的人力资源，最后结果不是企业外移，就是台湾人必须要出国去工作。而且在公民社会的部分，我们怎么样创新发展啊？哈，然后发展在地的经济跟就业啊，那各种社群是要透过不断的教育学习来关心我们的社会，然后做出负责任的消费跟生活啊，哈，然后不论生产者、消费者、企业、劳工是必须要结合起来，然后来看我们应该开放什么市场啊，哈，然后怎么样有利于我们本土的企业跟劳工、生产者跟消费者的。那不是只是为了国外的需求，因为开放市场而是牺牲本土的利益跟发展的。好，最后，那同学们知道这是什么？台湾栾树，哇，没错，这是秋天的时候开的台湾栾树哦。哦，好，然后我们要建议说，台湾要认真选择自己的路啊，好，要同时发展公平跟包容的社会。才能像台湾特有种的台湾栾树啊，哈，能够为萧瑟的秋天增添无限的活力。好，那同学没什么问题。好，那如果薪水很少的人，那他也没办法存钱，然后老了没办法工作啊，哈，然后国家的社会福利又减少，这是很严重的问题。我们一直以为说工作型贫族，我们看到那些有工作但是过着很贫穷的日子，但是还有另外是没有工作但是也过着更贫穷的日子，对不对啊？哈，那而且还有我们之前来谈到说 NEET 啊，哈，那是这些年轻人，那是怎么样 ？NEET 是什么的缩写呢？我们讲过 ，Not in， 没有什么。employment， 对不对？没有工作，还有 education， 对不对？有没有在上学，对不对？啊，哈，还有什么 ？and 什么 ？training， 对不对 ？NEET 嘛，啊，哈，那里 employment education and training， 啊，哈，哦 ，training， 啊，哈，那做什么？在家里蹲。啊，哈，成为啃老族啊，哈，那可是呢，现在 NEET 呢有往上，就是年龄往上到40几岁，在日本我们都可以看到这样子 NEET 族，我们称为尼特族啊，哈。然后呢，我们现在更发现了刚刚同学发问的问题，你更可以看到年老的、老年的啊，哈，那他可能工作过一阵子，但是年老了不工作，找不到工作，甚至失业了。50-60岁也是过着很贫穷的日子，嗯，所以这是成为社会我们谈到的贫富不均很严重的问题。你应该国家应该做点什么，可是常常因为国家公共支出减少，那社会福利缩减，而让他们得不到这样子的补助。所以有些国家可能会有非营利组织、宗教组织啦，或社区来从事做什么样子的来救济他们的工作啊，好，但是这是整个社会，包括从国家到社会，大家必须来共谋解决的问题。因为你不可能看到这样子的问题存在，这些人在那边过着非常穷苦的日子，所以这是成为现在新的问题，贫富严重的不均啊，好，
那以前是说老年的时候，因为你年轻啊，努力工作，薪水存了那么一点钱，我还可以到老年，哎，我还可以过着啊，好，一个还像样的日子。但是现在很多时候不是这样子。那新加坡的失业率这么低，是因为服务业吗？哦，是在另外一份的啊，哈，那二点几而已啊，哈，那因为服务业吗？某种程度是，但是不完全因为服务业。那最主要，新加坡它的经济的状况蛮好的啊，经济成长率还不错，而且呢，新加坡最主要的，它是扮演着成为欧美投资到亚洲来的第一站。常常这些欧美的企业会先进入新加坡，然后再可能进入到中国大陆或哪去啊？好，那所以呢，它可以有吸引外资，然后可以创造它的经济啊，好，然后很多就业的机会，甚至于我们知道有一些台湾人年轻人啊，好，可能从国外就学回来，或者是从在台湾啊，好，完成就学之后呢，他可能到哪儿去工作？现在台湾人有一些新的地方，不见得在台湾工作，去新加坡，还有去香港，还有一个去上海，都可能成为新的工作的地方啊。好，那所以你就可以看到那些地方有就业的机会。